直线条的存在，是为了测试手机镜头。这个是测试摄像头的极限了。测完了解析度，再来这边是要测白平衡。当然，工作之前得先拉上布帘，周围不能有任何的光源。影像技术和特效部门几乎都在实验室摸黑工作，要看灯箱内每一种光线投射在各颜色上，手机拍出来后的颜色还原性。24色卡、彩色笔，甚至连这瓶酒都有用意。人眼看上去它其实是半透明的。 然而，在摄像机下看起来，它可能是一个不透明的东西。实验室内有各种测试手机自拍的模组，从天花板灯光到背景色，要抓出自拍者在各环境下的光影变化。 这是大陆美图公司开发的自拍手机，卖点是2100万画素的前后镜头，以及内建更强大的自拍美颜模式。从0到7可以看到完全不同颜值的自己，而最一开始的基础是来自8年前开发的 App 软体美图秀秀。你觉得这个怎么样？ 早期拼机会，整个团队经常出没年轻人群聚地，听使用者的问题。像美图秀秀自拍照，以前处理要3分钟，有人希望1秒变美，于是新开发美颜相机。 美少女变身音效一出现，人跟着1秒变美。美颜自拍线产品用户数量已经达7.24亿，海外用户甚至已经冲到1/2。欧美人他会更在意的是那种控制的感觉，修补瑕疵，而不是一键美颜。 分析全球用户习惯，港台自拍者最文青，超过80%拍照不看镜头；日本则有1半的自拍者喜欢微醺自拍；韩国讲究精致妆感，西部调整使用度高；在泰国只要一推搞怪妆 ，App 下载量就会飙高。欧美的自拍者，他们则更重视眼神和牙齿状态。至于中国大陆，则是自拍越疯狂的民众，消费力越高。方案，比如说嘴唇，它需要的是水润跟红润。 鼻子需要的是高光，突出它的立体。那眼睛是需要提眼神光的，就是有那种闪闪发光的感觉。然后眉毛是需要尽可能的保留细节，哪怕有一点点噪声也没有问题。内部累积超过200万张亚洲女生脸部图像，打造出人脸资料模型，让系统能根据自拍者脸部区域精准对焦，就能客制不同的美颜方案。但这8年没利润，只想累积用户数。现在所有产品下载数超过10亿次，庞大的移动设备用户终于让他们准备开始赚钱。